在这儿吗？为什么不联系我？为什么不联系我？你知不知道我当初……回去吧，这不是你该来的地方。我不。为什么？为什么抛下我一声不吭就走了？为什么背着我把配方卖给迪欧？你知道这3天我是怎么过来的吗？你是不是也有苦衷？啊？你是不是有难处？你告诉我，我可以帮你啊！告诉你，自从大学毕业之后，你还在乎我说过什么吗？唉，同样是一个学校，一个学院毕业，凭什么你就能先到国外的公司当总裁助理，然后又去南针当销售总监，而我却只能在迪欧当一个谁都能呼来唤去的人？从毕业租房，到你给我找兼职的工作，从每天早晨吃什么，到第2天坐公交车能少坐一站，我生活中哪件事你没有插过手？就连结婚买房你都想一手包办。许诺，我是男人，不是你养的一条狗。可是我是为了你好。为我好？你有没有问过我心里的感受？每年回家带你过中秋，你恨不得给全村人买礼物，我都想不明白，你就那么爱炫耀？你知道人家在背后怎么说我？人家说张远呀，这孩子真了不起，没白念那么多年书，终于吃上软饭了。你让我，还有我爸妈，在全村的亲戚面前都抬不起头来。我不知道会给你造成那么大的负担。我以为还跟念书的时候一样，只要我对你好，我爱你就够了。你很好，真的，你特别好，但是你的好就像一把刀一样，对我越好，这把刀插的就越深。我不能因为你的好把我的性命都搭上。我还以为我们很相爱呢。我以为我们俩是全天下最相爱的一对人。难怪3年前你会那么狠。你知不知道我为了你快倾家荡产，我快坐牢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如果我有什么对不起，也就3年前那一回，我妈得了癌症。跪在地上哭着跟我说：“张远啊，你要是找许诺借钱给我治病，我就一头撞死在炕上。我没得选啊，我没得选啊！就是要为了跟你，要跟过去的生活做一个告别，一定会活出一个人样来，让那些瞧不起我的人跪在地上。”他们错了，那你可以跟我说呀，你为什么不告诉我？你妈的命重要，你们家所有的亲戚脸面重要，难道我不重要吗？我当时在雪山上，我差点死了，你知不知道？好了，不能看你现在这个样子，你知不知道你这个样子我都他妈的恨，我都巴不得赶紧解脱。你就像一条斩不断也扯不开的藤条一样，非得要分出个所以然来，累得我快要窒息。许诺，钱我到了，信我也到了，别的我给不了也还不上。你要是再这个样子下去，就是折磨你也在折磨我。欠你的，下辈子再还。你就当之前的张远，3年前死了。张远，你爱过我吗？你有没有爱过我？
然是用这种方式拿到的配方。沈总，你现在倒是关心起我用什么手段了。3年前你可不是这么说的。回去跟他道歉。你已经不是我老板了，就别再想命令我了。况且，该道歉的人应该是你吧？如果当初我知道你是用这种手段，我绝对不会同意。有区别吗？你最终不还是买了吗？你以为你就很光彩啊？如果你是个正经商人，不买这个配方，这一切都不会发生。所以，我是混蛋，你也不是什么好人。他那么爱你，你却这样子伤害他。沈总心疼了。哦，我说你们怎么会在这里同时出现？难道你们是？闭嘴！少用用龌龊的心态去揣测别人。对，我肮脏，我龌龊，我偷了他的东西卖给了你，他现在把整个人都卖给你了。打呀，打呀！滚！我祝你们百年好合。아가씨, 이렇게 좋은 밤에 왜 그렇게 슬프게 울고 있어? 가자. 아저씨랑 재미 좀 볼까? 같이 가자고. 아이 씨발. 아이고. 아이씨. 你没事吧？你肯定特开心吧？这3年来，我一共就哭过2回，全被你赶上了。并没有。难不成你在同情我吗？也没有。你说我怎么这么倒霉啊？碰到的男人都是人渣，张远，人渣；赵天成，人渣；你，人渣，都是渣渣。早知道这样，还不如当初在雪山上死了呢。对不起，我不应该提这个。你永远不需要跟人渣道歉。大学的时候，我跟张远特别好。我当时可喜欢他了，就觉得他怎么可以那么好？我觉得我怎么样都配不上他，所以我就想要100倍的对他好，要全心全意的对他好。结果劲儿就使大
麻烦了，你明白吗？就是，也不对，可能一开始就没使对劲儿。我的闺蜜跟我说，她说，你这是找了个主公。可是我再怎么想当奴才，人家还是说拖就给我拖到午门问斩了。你不喜欢我，你可以告诉我呀，你可以跟我说呀。好久没见了，我都可以改的，细心装扮为什么不告诉我？衬衫的袖口是你送的，尽量表现着像不在意的，平凡暴露了自欺欺人着，越掩饰越深刻。你说我说听说，忍着言不由衷的段落，我反正决定自己难过。我想摸你的头发，只是简单的试探。我想给你个拥抱，像以前一样，可以吗？你退半步的动作认真的吗？小小的动作伤害还那么大，我只能扮演个绅士，才能和你说说话。我能送你回家吗？可能外面要下雨了。我能给你个拥抱，像朋友一样，可以吗？我忍不住从背后抱了一下，尺度掌握在不能说想你啊，你就当刚认识的绅士，闹了个笑话吧。我要瘦！身体要是不舒服啊，就多在家休息休息。甚至他不是回来了吗？公司有事让他多干点。一个女孩子，别给自己搞那么累。不是公司的事儿，我今天下班以后，游泳游了2000米，然后去健身房做1个小时的健身运动，最后我是骑自行车回来的。骑车回来了？你的车呢？我车就在公司。我打算以后骑自行车回家。哎，不对，我以后打算应该走路回家。你们年轻人呐，多运动运动倒是好事儿。不过呀，一切都有个度，否则的话，过犹不及。明白了？知道了。妈，肚子好饿，我晚餐呢？来了。这都是什么呀？喂兔子的。哎呦，他非要吃这些东西，怎么劝都不听。哎呦，慢点啊。这门啊。慢点啊。
说，这是纯蔬菜芝麻，多么甜的！我放了蛋白粉和奶粉，就那么1勺。不能放奶粉，不是跟你讲过奶粉很肥人的？你想害死我？不是我的吐出来。哎呦，减肥也得慢慢来呀，这样多伤身体呢。为了沈志泽，不要命了？胡闹！赵总，我这儿有个消息，不知道该不该说。说啊。你磨磨唧唧的干什么呀？说话。赵总，我那边朋友说，沈志泽也去了，而且跟许诺同一班飞机。沈志泽，迪欧的沈志泽是，据说金氏家族的晚宴，沈志泽是主动去拜访的，而且2个人中间有过私人的接触。更巧的是，他们2个都提前离席，不知道去哪儿了。消息确定吗？确定。妈，我回来了。志泽，你回来了，怎么样？顺利吗？还可以，新签了2个彩妆品牌，产品下个礼拜1就可以入库了。哦，那太好了，有了这批货入库，怎么样都可以消消商场经理和代理商们的怨气。只要我们能够挨过法国那边的罢工潮，那这个关我们就算过了。是啊，我先回房间。哎，志泽，妈有个惊喜给你，你还不出来？怎么样？什么怎么样？我瘦了，你看不出来啊？你瘦了？我瘦了4斤呢。然后呢？我减肥减得很辛苦的。你为什么要减肥？是你说我胖，让我减肥的。我什么时候说你胖？我觉得你现在还太瘦了。罗阿姨，志泽老欺负我。曼妮呀，志泽呢，他嘴上没说，心里明白得很。他的意思呢是说，你要好好的保住自己的健康，是不是啊，志泽？大概是吧。我先回房整理行李。哎，别，我帮你拿。不用，我自己。不用，我帮你拿就好了。没关系。来嘛。为什么带我在这？曼妮，有什么好笑吗？哟，于姐姐这么拽、这么要强的一个女王，居然为了你拼命的去减肥。哎呀，怪不得上个礼拜我在那吃巧克力，她看我那眼神，差点把我吃了。哎，老大，你这是有多大的魅力啊！你再这样下去，快要把于姐姐给弄得神经了。他再这么下去，我也快要神经了。哎呀，谁让这于姐姐她就是这么专情、这么执着的一个人啊！她这辈子就认定你了，你跑不了。其实我知道很多人追求他，如果有合适的，你也帮忙撮合一下。比方说，白尔博。这你都知道，真是没少做功课。这事吧，于姐姐她一直没让我告诉你。是，白小波她一直都在追求她，可是人于姐姐就是不喜欢他，人于姐姐一心就在你身上，这就叫情不知所起，一往而深。哎，对了，老大，那个，咱说点正事儿啊。这次你在那边碰到许诺了吧？你有没有亲自去挖他？你这老总出马，这杀伤力比我强多了。我知道了，又是没好结果。我说啊，3年前那事儿你做的已经够意思了，你跟他把话说开不就完了吗？至于让他老这么恨你吗？不是什么光彩的事儿，以后别提了。啊，行，以后不提了。老大，那咱们还要再挖他吗？挖呀。
我的意思，大家都听明白了吗？我想听一听你们大家的意见。你说，刘润。您的意思就是说，让我们去挖迪欧的代理商是吗？没错。从现在开始，商场的销售转身你们都不要管了，所有的销售人员现在的任务，全力的给我去挖迪欧的代理商，谈成一家，奖励10万。徐总监，开会呢，你玩什么手机呀？你是用沉默做抗议吗？我只是对您承诺给奖励的事儿有点不太信任。这次我会把它增加到员工条例里头，白纸黑字，大家心里都放心。可是赵总，这迪欧一向都是做欧美产品的，跟我们这边完全不搭。如果要是临时让他们换成我们的产品，我觉得这个业绩未必。你是在质疑我的决定是吗？不是，我。那你就别说话了。我想听一听许诺的看法，你说。我觉得刘润说的有道理，这完全就是恶意竞争，对双方都不利。赵总，我不知道您是出于什么考量，但我希望您慎重。我是公司的老总，我所做的一切当然是全心全意的为公司考虑。我不像有些人吃着碗里的盯着锅里的。许诺，你不肯去挖迪欧的代理商，你不会是有别的什么考虑吗？赵总，您这话什么意思啊？你早晚会明白的。我刚刚说的，立即执行。散会。你这又怎么着他了呀？刚有2天好脸儿。我哪知道，老赵简直比女人还难哄。瑞瑞姐，我们去吃什么好吃的呀？今天听你的。嘿，还说你俩没事呢啊，咱俩今晚这顿饭算是吃不成了。别瞎说，你先去，我一会儿就来。嗯。嗨，你怎么又来了？什么叫又啊？我也不想来，可我这腿它不听我的话，它听令于另外一个人的。林凡，你是真的很烦哎！我都已经跟你说得很清楚了，我是不会去迪欧的。你说你堂堂迪欧的大副总，你老在我面前晃悠，这来来往往的人，大家都以为你是来……我可不希望让我的老板误会我跟迪欧有瓜葛。误会？哎，我这样的人跟你误会，这给你加分的。这一大帅哥在追求你，长脸。大哥，我的脸就长这样，不用你给我加分好吗？我都说得很清楚了，你走吧，拜托你不要再来了。哎，我说你这人怎么这样？亏得我们老大心心念念一直惦记着你。啊，我跟他说了可以换别人，可是他就认定你了。诺姐，诺女神。哎，你看在我这苦肉计也用了，美男计也施了的份上，你要不就动动心吧？苦肉计呢，确实有那么一丁点的效果。这美男计。哎，你也太能写了吧！亏得3年前我还替你跟赵天生谈判呢。你说什么？因为配方的事儿，3年前迪欧就拿到了配方，却没有生产，还赔了赵天成一大笔钱。否则这3年迪欧怎么会没有进展？你是说沈志泽3年前就拿到了配方，但没有生产，还赔了兰芝的损失？没错。我跟你说，3年前沈志泽为了小雨的事已经快疯了，为了你的事儿，连夜打电话让我去处理。他就是怕你受牵连进监狱，到时候他会有罪恶感。我们的诚意3年前就已经有了。这些话本来他不让我跟你说的，但是我觉得你应该知道。反正这话都已经说开了，我也尽力了，请不到你，也希望你不要记恨。
事儿啊你？特别不在状态，是不是有心事儿啊？我突然间觉得，人生好荒谬啊！啊？你不会是被我给打傻了吧？啊？是不是我下手太重了？我以前不是这样的，这些年我一直神经紧绷，我时刻提醒自己不能出错。就像打剑道一样，你一点点小小的疏忽就会被对手利用，将你一击致命。我都不知道你在说什么。我告诉你啊，反正你在我心里是一个最努力的人，不论是工作还是剑道，都比我强。可这不是我想要的。女人谁不想像猫一样的活着？可是这些年，我被利用、被支配、被训练成了老虎，一直为别人的错误去买单，根本就没有选择的权利。你这是什么节奏啊？我怎么有点跟不上呢？你是不是出什么事儿了？你赶紧跟我说说，怎么了到底？没事儿，我想明白了，我许诺谁也不欠。从现在起，我要为自己而活。赵总，我有事儿找您。正好我有事找你呢。昨天开会你什么态度啊？你是对我说的话不屑呢，还是根本就没有把我决定辞职。许诺，你在跟我开玩笑吧？话想好了再说，事儿想好了再做。我想得很清楚。许诺，你说你这脾气怎么那么随我呀？一点就着，有什么事不能沟通吗？不必了。许诺，你不要以为我不知道谁在挖你。这个圈子只有这么大，因为你现在翅膀硬了，你可以飞了。我告诉你，走出这个门，你什么都不是。我去哪儿，你就不必操心了。谢谢你的教诲，也谢谢你3年来对我的支持和包容。许诺，你脑子是不是被驴踢了？有谁会像我这么惯着你？你想走是吗？你今天就可以走。如果你踏出这个门，早晚你会哭着喊着回来，到时候就算是你跪在地上求我都没用。赵总，3年来我跟着你确实成长了很多，可这3年是我人生中本不应该经历的。现在有个机会让我从头再来，我说什么都不会放弃。你想辞职是吗？你以为我会这么轻易的放你走啊？3年前迪欧赔偿了你的损失，这事儿你一直瞒着我。3年来，我带着对蓝真的愧疚和对你的感恩，我拼了命的工作。就算我亏欠于你，整整3年我也该还清。我再也不欠你的。许诺，你给我站住！你以为你今天走出这个门，一切可以重新开始是吗？你做梦！3年前没把你送进监狱，并不代表我以后不会。你多保重，以后再见就是对手了。老赵那边
什么状况啊？怎么把玉麒麟都给摔了？怎么？什么情况啊？为什么收拾东西啊？干嘛呀？我辞职了，彻底自由了。辞职？为什么要辞职啊？你在这干了3年，好不容易熬出头了，干嘛要辞职啊？再说这老赵虽然不是东西，但是他挺器重你的。你别嚷嚷，我还不想让大家知道，等人事通知吧啊！停！你跟我说实话，你昨天是不是已经都想好要辞职的事儿，所以才说的那番话？你还是不是朋友？这么大的事儿你也不跟我商量一下？再说了，那你走了，那我怎么办呀？什么怎么办啊？打从进公司开始起，咱俩就没分开过。你现在走了，把我一个人留在这儿，你有没有考虑过我的感受啊？有没有考虑过我的处境、我的前途、我的人生啊？来，过来，来，干嘛呀？坐。我走了，正好给你腾了位置，你呀，立马升职加薪。行了，你什么时候还拿我开玩笑？真的，你想想啊，在兰州还有谁比你更适合这个位置啊？这但凡老赵有一点脑子，他当然立马重用你啊。我听着有点晕呢。分别的感伤加上上位的欣喜融合在一起，晕是必然的。你这动真格的了？你干嘛呀？我舍不得你走，你别走。装什么装啊？我在这儿哪有你的出头之日啊？这办公室以后就是你的了啊，该收的东西我也收拾好了。哦，对了，这个发财树记得1周浇1次水，是招财的。还有这颗孔雀，你也得好好替我养着，我买的时候可贵。我不在你身边的时候，你要好好照顾你自己啊。干嘛呀？又不是生离死别。别一天傻了吧唧的，什么都往前冲。你昨天不是跟我说想要过猫一样的生活吗？对自己好点，听见了吗？沈志泽，你怎么会在这里？是啊，3年了又见面了，还是这里。这个地方可没给我留下什么美好的回忆。有什么事吗？你现在还想挖我去迪欧吗？迪欧随时欢迎你。你就不怕我报3年前的仇？不怕我是赵天成的眼线？一旦我掌握了迪欧的核心资料，想毁掉迪欧可是分分钟的事情。我怕，但是我也得试试。那就请你准备好我的办公室，我下周就来报道。对了，谢谢你帮我。在首尔，我也是恩怨分明的人。老大，一早召唤我有何指示啊？当时楼明把我隔壁办公室请出来，干嘛？留个许诺，他下礼拜会来上班。啊？他昨天才请我吃了个闭门羹，明确表示不来丢的。是不是你跟他说了什么，做了什么啊？八卦可耻。还有啊，通知妍妍召集家纸媒发布新闻稿，
大意就说，传奇经理人许诺加盟迪欧，迪欧将迎来前所未有的改变。网络上的新闻稿可以再浮夸一点，主要就是要博眼球。你不会真打算这么做吧？同行挖角本是禁忌啊，你还打算敲锣打鼓四处宣扬？我这么做，首先是要让许诺没有退路，其次我是要让那些持币代购的代理商知道，迪欧跟蓝针对阵的形势已经改变了。还是你厉害啊！我明白了，下礼拜一，许诺到港，那于曼妮怎么安排啊？于曼妮怎么了？你别忘了，她现在还是营销总监，是国内业务第一把手啊。大家看到了，虽然销售业绩下滑放缓，但还是不理想，和我们的目标差距还是不小。我已经给所有店长和全体导购下了死命令，在完成目标之前停止一切休假，全力以赴冲业绩。主要是蓝针那广告对咱们杀伤力太大了，现在商场的新客户全被他们抢走了。听说好多人是拿着徐飞飞那广告直接冲上的柜台，你说咱们的导购总不能冲上去跟人抢吧？我建议加大促销力度，对所有的会员再做一轮让利推广。而且我们的新的彩妆已经入库，这是我们从来没有做过的。要想打开市场，让利和推广一定要做到足够震撼。娄叔，什么事啊？这是沈总刚刚签完的文件，请您过目。调到杭州啊？这也太突然了吧！为什么呀？那总部这边的业务怎么办？现在是冲业绩的时候。对呀。徐总，要以大局为重啊！哎呀，你放在这针对我呀！不是你一个女神，你怎么玩这种暴力游戏啊？不是，沈志泽喜欢什么你就喜欢什么是吧？还好他不喜欢蹦极。要蹦极的话，那要拉我去蹦极，那我不是死了？不是我说于姐姐，是你打我，又不是我打你，你哭什么呀？为什么？为什么沈志泽要这样对我？不是沈志泽他这么做，他这么做，他也不跟我说一声，让我在这么多人面前丢这么大的脸，太过分了。他是老板嘛？他是老板又怎么样？他不看在这么多年感情的份上，为了一个许诺就这么对我。于姐姐，你也不是不知道，沈志泽是一个很有原则的人，他讲起原则来确实是有点不近人情。你说这件事情你有没有参与？没有，绝对不可能，我没参与，我发誓。真的？真的。你又不是不知道沈志泽这个人，他做事情总是自己一个人考虑的。这消息一出来，我也很震惊啊。这还差不多。你说他会不会因为许诺就不要我了？绝对不可能，于姐姐，你在迪欧这么多年，不管怎么说，迪欧都有你的一席之地。许诺就是他请回来为他卖命的，而且他这么做绝对都是做给外人看的，特别是那个蓝针，估计赵天成都气得快吐血了。于姐姐，你放心，放100个心，他更加信任你。真的哦？那许诺长什么样子啊？漂亮吗？身材好不好？我之前听说他在蓝针就勾引赵天成，现在又过来勾引沈志泽。绝对不可能，他绝对不是沈志泽的菜，他就是一个凶猛的女汉子。你见过他？我没见过，我怎么可能见过他呢？江湖传言，全都是江湖传言。江湖传言就说她是一个女汉子，真的。所以玉姐姐，你放100个心，出于感情上，她绝对不可能。好，我倒要看看他许诺有什么本事。
来吃饭。哎，先别着急吃饭，我有个事儿要宣布，找男朋友了。去你的！我跳槽了，到底哦，下周一正式入职。哦，这个呀，我们在网上都看见了。啊？你看。迪欧重金成片铁血美娘子，许诺临危受命，冰火两重天。你是不是觉得他们用词不准确啊？啊？什么铁血美娘子啊？我看呀是铁血真汉子。我打你！老爷，你也不管管我小姨。行了，你们俩别闹了。这个迪欧也是个化妆品公司啊。对啊。你说说你。这好不容易准备转行了，怎么又往那女人多的地方扎呀？要再这样下去，我什么时候扮成烂孙子呀？哎呀，妈，咱能不能往好的地方想呀？这次是高薪，真的，年薪已经到7位数了。7位数？个十百千万10万，100万，都7位数了，那不更得想方设法榨干你呀？那不得白天黑夜都搭上，咱什么时候找对象呀？哎，来吃饭啊！来吃。哎呀，对呀，你听妈的，咱们就转行吧，咱们找一个男职员公司多的地方去，咱们把全部精力都放在找对象上来，好不好？哎，那什么爸，你怎么还不赶紧吃呢？一会儿那个京剧队又要开始活动了，我告诉你。你别再迟到了！上次那个徐姨给你打电话，都打到我这儿来了。怎么回事啊？我说你最近出门出得这么勤，这又是哪个徐姨啊？孩子的话你信？哪有什么徐姨呀？有个姓许的，叫曲美白，唱老生的。美白我还出咒呢。你好好解释，解释不清楚。晚上别睡觉了。还有你们俩，小诺，一会儿你把所有相亲网站都给我注册一遍。张曼佳，等会儿吃完饭以后，你把那数学卷子再给我做3遍。你要做不完的话，咱们谁都甭睡觉了。看什么看？吃饭。哦。好你个许诺，真是个忘恩负义的白眼狼！你还真去了迪欧，哎，你这怎么了呀？谁又把你气成这样啊？你看看你，传奇总监许诺，他可是你一手培养的，没有你，他什么都不是，他能掀起什么水花啊？你说他不是白眼狼是什么？他许诺也太自不量力了！以为你沈志泽从我这儿挖走了啊，我就完蛋了啊，我蓝真就完蛋了？等着吧，这一次我一定让你输得心服口服。不管你们俩谁赢谁输，反正许诺走了我高兴，我早就看他不顺眼。看，你除了看电视，你还会干啥？我说你是个蠢货，你还不信是吗？你除了你的脑子里会用你那点小女人的小心思搞小算计之外，你还会什么？你还会什么？你说你能成什么气候啊你？我想成什么气候呀？我能当你老婆，当你孩子的亲妈，我就已经很满足。你能当我孩子的亲妈，这的确是事实。但是我告诉你，在我赵天成这儿，老婆这个称呼可不一定是终身制的。哎呀，你瞎说什么呢？一辈子啊也太长了，我就想好好珍惜眼前的呀。阿姨，我没有签下徐菲菲做代言人，志泽生气了，
他要请一个新的营销总监，还有把我调到杭州。新的总监是谁啊？怎么龙明没跟我汇报呢？是蓝真的许诺。许诺？反正现在公司啊，很多人都在议论这个事情。毕竟同业挖角是大忌，而且这2年蓝真也给我们制造了很多麻烦。许诺这个人我听过，是有些能力，不过路子太野，不好驾驭。而且我听说他跟赵天成的关系是不明不白的，我很担心。这个你不用担心，志泽的个性我很清楚，他做事一向有分寸，而且这件事情我会过问啊。我知道他很有分寸，但我就怕到时候我不在公司，没有人看管许诺，那怎么办？志泽，回来啦。哎，坐，正要找你。我去倒茶。你把曼妮轰到外地去了，你怎么可以这样对人家？华东代理商那边有一些骚动，我暂时把他调过去平息一下，他很快就会回来了。你可以调别人去啊，李兰、珊珊他们都可以啊。志泽，妈不是一直这样教你的吗？我们做人不能够为富不仁，你不能够忘了，我们一家小小的民营公司能够发展到今天这个规模，曼妮她功不可没啊。我知道他付出很多，但是现在市场环境已经改变了。如果我们希望公司再往上提升的话，就必须引进专业的人才，进行经营管理改革。是，引进人才我同意，变革我也同意，可是你不能够引进新的就把老的不要啊。你走的这几年，公司都是我在接管，曼妮只是帮我执行哪一个决定。就算公司有什么地方做得不好的，责任应该由我来负，你不要为难他。我没有要为难他的意思，正因为我不想为难他。您想，新的人来了，肯定会有一连串除旧布新的措施，我是怕他尴尬。你想的太多了，曼妮是一个非常大方的女孩子，任何对公司好的事情，她一定会支持的。再说，她对我孝顺，处处合我心意。这3年来，多亏她一方面打理公司，一方面还要照顾家里，在我心里面，她跟我们是一家人一样。我希望她这么多年的守候能够得到一个好的结果。志泽，你明白妈妈的意思？茶泡好了。迟到了。嗨，急人呀！迪欧，我来了。
总，早！祝你在迪欧的第一天工作愉快。你知道我花了多大的心思才把你给挖过来，拥抱都不拥抱一下。辛苦了。啊，那我带你去见沈总啊。我又不是第一次来，我知道沈总办公室在哪。我特别好奇一件事啊，我花那么大的心思把你挖都没有挖过来，你现在突然回心转意了，沈总到底用了什么办法？那你应该问你们沈总啊。他要跟我说了，我还问你干嘛？我也无可奉告。嘿。你来了。我来了。好，既然来了，我希望能够放下之前的恩怨，好好在迪欧工作，发挥你个人最大的价值。恩怨不是想放下就能够放下的。不过你放心，对人对事我还是分得开的。既然我选择来到这里，就一定会全力以赴，这点职业精神我还是有的。你今天状态不错。第一天来上班，精心打扮了一下，这是代表对迪欧的尊重。Hello， 二位，我很好奇你们之前是发生了什么吗？怎么突然变得那么融洽？哎，别当我空气啊！怎么样，我也是你们的媒人啊。不，表达有误，是你和迪欧的媒人。好了，先带他入会议室，我马上就来。带路吧，媒人。请，徐总监。各位，这位是新入职的徐总，先跟大家认识一下。等一会儿沈总来了，我们再正式开会。来，这位是人事部的经理楼经理，我们都称他为楼叔，你也见过。楼叔你好。你好。这位是财务部经理朱娟老师。你好。你好。这位是销售部经理李楠。你好。你好。这位是运营策划部经理 Peter。你好。这位是行政部经理妍妍。你好。你好。哎，来了，坐。刚才各位可能已经认识了，但是呢，我再郑重介绍一下，许诺，从今天开始就是迪欧的新营销总监。虽然今天可能是他跟各位第一次见面，但是相信这个名字，各位并不陌生。没错，他之前带领蓝针的销售团队，几乎将迪欧压到谷底。不过今天有了他的加盟，对迪欧来说绝对是一件可喜可贺的事情，意味着我们斩断了蓝针的臂膀，替迪欧增添了一双翅膀。迪欧虽然是化妆品业的龙头企业，但近些年来面对新竞争者的涌入，市场环境的改变，而我们本身也还有一些问题需要突破，所以明年是至关重要的一年。我个人把明年当作是迪欧的2次创业，所以希望呢，各位在未来的工作里面能够全力的配合徐总。刚刚有人说这个位子是于总的，我知道。于总在迪欧的创业初期就加盟了，是迪欧第一批的员工代表。无论是从供职时间
还是对迪欧的贡献来说，这个位子他都当之无愧。但是我想知道于总现在人在哪？是这样，于总现在在杭州，他有一个非常重要的华南地区代理商的会。徐总入职这么重要的日子，我怎么能缺席呢？你好，我是于曼妮，我代表迪欧欢迎你。你好。哦，对不起，我打断你们了是吧？请继续。刚刚于总不在，大家还在为他捍卫这个位置，说明于总这些年的付出深受大家的认可，也说明我们的迪欧是一个非常具有凝聚力的团队。希望今后我的加盟，我的付出，也同样获得大家的尊重和维护。从前我是蓝针的许诺，在职场上我们有过很多次的交锋。或许大家还对我心存芥蒂，但是从今往后，我是迪欧的许诺，我们是一个整体。我希望我能够跟大家一起，共同努力，让迪欧走出困境。许诺这个欢迎会实在是太隆重了，我在迪欧待这么长时间都没见过这阵势的。欢迎会算什么呀？他办公室的全部装备都是顶级的，花了30多万。没错。这算什么呀？你们知道吗？沈总这次挖许诺可是花了大手笔，底薪不仅高得惊人，还有其他福利和销售提成，这简直太离谱了。哎，是。不过你们别说啊，这人有点本事。那开会的时候说话软中带硬，把咱们这些老人一通连敲带打。话说的漂亮又怎么样？关键是看做事。对，许诺现在是营销总监，但对我们迪欧来说，他毕竟是一个新人。再说了，他是从蓝针过来的，蓝针之前带给我们多少麻烦，大家不是不知道，所以我们不得不防。在他还没有得到我们的信任之前，他必须得证明自己。对，我也觉得。我也觉得。哎。财务部这一块你要把控的好一点。如果许诺要看任何的报告，千万不要给他看。您放心好了，他才刚来几天啊，财务这块是咱的核心机密。你放心，这块我盯着。我听说啊，他跟楼叔那里要来了公司组织架构和人员档案，刚才还给我要系统密码。这人太贼了，一来就盯着咱们的核心资料啊，咱们一定得防着点啊。总而言之，能配合的我们就尽量配合。但在他还没有得到我们的信任之前，防范意识还是要有的。